我们的冠军来了，以为那边可能反应迟钝点，15分钟就要进来了，你迟到了，到了5分钟。正常。对你啊，们会我不还会在那倒计定时，一看时？21点，赶紧掐，赶紧打。哎呀，太好了，太好了，太准好了！点是吧？踩点来。这么严重这应该是明年中国女子4×100米接力的四棒选手，应该是。你就是那个第四棒，对。现在正式开始了，你们都说说你们现在都在哪吧？李薇，你先说吧。我现在今天我们都知道你，要在我的我们老都知道你今家，天，你们都知道，对，为什么？那个我们都看头到像了，是你好吗？真的假的？真的，真的，我都看到了，全刷到了。真嘟对。假嘟，我都还没有开始刷，一会儿看一下。对，我前面刷抖音，第一个是加鹏，哦，然后第二个就是你，然后都是也是饭，然后麦，然后就是琪琪，琪琪火了，一堆。哦，对对对，好像有，我刚刚打开快手看到琪琪，全是琪琪。对，现在咱们在快手上，欢迎大家来快手跟我们4个人聊天，但其实更想跟你们聊天。小丽是在南宁哈，对，我现在在南宁的家中。能稍微展示一下，可以让我们看到的家的环境吗？啊，我这房间有点乱，我这两天还没整理呢，因为这房子都没人住，我就回来的时候我住，因为我爸妈都在老家，所以这房子就是平时都是空着的，所以有点乱。老家特别想就想去你们老家吃你爸妈做的饭了。对呀，啊，那随时欢迎啊！我12号回老家，欢迎你们到我们家做客。好呀，好呀，好呀！琪琪是在宿舍里，宿舍可以给我们看看吗？可以啊，我们宿舍还蛮干净的。我怎么给你们看呢？你就简单让我们瞅瞅这我要可以换过的，可以个。这怎么调？翻转。对，可以可以啊。哦，我这刚回来，所以就是有一点乱，这边都是我的行李啦。然后这是我的小桌子，对啊，然后这是我师妹给我的花，一回来就迎接我的花，然后这，然后哎呦，我的床是不是还挺温馨的？是啊，然后这是雨薇的床，哎，雨薇现在不在这儿，你们几个人一起住啊？我跟雨薇一个宿舍嘛，然后还有黄子晴一个房间，这整体就是我们宿舍的样子了。谢谢你啊。好的，我的展览完，反正我的小地方就是这么一点地方了，然后那边都是我川菜的牌子。好的。哇塞！哇！这都我都急掉这，我感觉上面都要掉下来了。那还有一部我分没也有留放了上这去。些，但是都是这里一扔一点，那里扔一点，所以都凑不齐，都不知道，反正到处都有。我的全部我都在家里。我再给它翻转回来一下。牌都在哪放着呢？奖牌都在哪放着呢？我奖牌都放在抽屉里面，因为我感觉拿出来可能会氧化，然后就。会容易就是保养不好，然后等到以后搬新家的时候，我再把它摆出来，然后到时候再给你们看。好的，我们先欢迎大家去多多关注我们的运动员啊，关注几位可爱的女飞人，在快手上去关注他们的账号，从左到右，葛曼棋、韦永丽、林雨薇。好，现在我们一起来说一说这个比赛吧。其实。你们已经回家了，但是我还在这个赛场旁边，那个比赛的那几天的那些历历在目的画面。那个大姐，要不然先来说一说，因为你是最有资历的，跟我们分享一下那天11秒多是一个什么样的感觉吧？11秒吗？啊？你说单项还是接力呢？项目先说一说单项嘛，啊，单但是项。其实说从冬训来吧，就是今年就是从之前受伤的时候，20年就是脚骨折了之后，就是用了8个月的时间恢复，然后也很幸运的参加了奥运会，然后我们拿了第6。但是之后的恢复就是比较艰难，就是那个脚就一上量，它还是会有
反应，所以去年的冬天可能就练的比较系统，因为那个那些伤的那个地方就已经长得已经比较够硬了，就是长好了，就没有太大的反应了，所以冬训就练的好一些。然后我们三月份的时候去了国外跟外教练了一个多月两个月，当时给我的那个快速练习还有这种爆发力加强了一些，然后回国了之后教练又把我的那个全程节奏加强了，结合外教的训练加教练的训练，然后在今年第一站黄石就跑了11秒24，但是到后面吧就是把精力全放在接力上了，然后在单项上也没有得很好的加强，在亚运会上就是跑到11秒40决赛的时候，但是对于我来说我觉得已经挺好的了，只是说在跑的时候决赛嘛，就是在竞争当中决赛大家都在竞争，所以可能会有一个拼的成分在里面，就是技术动作没有很好的展现出来，也没有很好的把自己的节奏跑出来，所以就是唯一这一些有点欠缺，然后遗憾的就是没有跟曼奇一起登上领奖台，所以在这里也恭喜曼奇和雨薇拿了个人的金牌，然后曼奇了拿了双金，所以我们中国田径会越来越好。谢谢大姐。也是非常，其实很感谢大姐，因为今年我可能就是伤病比较多，但是就是因为大姐我知道就是她伤病刚愈，然后今年的状态还不错，蛮好的，然后她帮我承担起就是二棒的这个就是比训练比较难的这一棒，就是因为二棒她又要教又要接，对于训练来说是一个强度特别大的，而且所以说那下这大姐其实对于她来说这个强度会有点大，但是她还是就是去承担起了这个最重要的这一棒，然后就是他们都说等到我赶紧起来然后再赶紧换回来，然后让大姐去四棒会轻松一点，然后可能就是因为这样子她一直训练就可能会对她会有一些影响，所以到比赛的时候她可能就是没有那么快的调整过来，对，也感觉大姐就是的付出，然后我才有机会站到领奖台上。那你想一想那天11秒23那个过程吧，那天哎呀一说可能又有很多有一些会让人伤心的，但是实际上那天整个画面你再回想起来是一种，现在回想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好像其实大家下来的时候就现在觉得回想起间在这个备战在亚运会的过程中，我觉得时间过得非常的慢，就是因为感觉每天都蛮坎坷，就是每天都很忐忑的，就是说面对亚运会到底会是一个怎么样的结果，然后真到站在比赛场的时候决赛的时候，其实在准备的时候我整个脑子就在想说哦，这已经是决赛了，这一枪就定胜负了，我能把握住吗，就一枪，然后但是那一下就是自己给自己振作了吧，因为心里那个执念一直告诉我说你这一枪不把握你就没有机会了，就在自己家门口一定要拿下来，然后我就一直调动自己，然后跑完的时候下来的时候其实还不知道自己是不是冠军，因为我看不见二道的那个新加坡的选手，然后直到等到真正的大屏幕出来的时候我才反应过来是我拿了冠军，然后那一下就情绪一下崩溃了吧，觉得这么久的一下子压力直接就发泄出来了，然后看到大姐我觉得特别温暖，我就抱着她我就哭了。哎呀，因为我当时曼奇哭了我自己都想哭了，因为我知道她那种艰辛，因为曼奇今年真的很不容易，真的太不容易了，我知道这个过程很难，因为我自己深有体会，所以当时她抱着我其实我也有点忍不住了，但是曼奇还是很棒，非常棒，真的。那你觉得这个冠军咱们是这种实力到了还是说运气使然？我觉得真正的能拿冠军他肯定有一定的实力也有一定的运气吧，那一点的运气我觉得可能是我心里的那份信念一直坚持的我，所以我才可以就是拿下来这个冠军，对，有实力肯定就是我这么几个月以来一直刻苦的去训练，然后才让我去。
那后来听到那首歌，你能感觉到那是专门为你放的吗？嗯，所以就一下就是想到了，要是师傅不在的话，肯定会觉得非常的欣慰。嗯，好的，我们说说雨薇吧。嗯。雨薇，这个一百米栏非常有戏剧性，你给我们简单复盘一下你自己的比赛吧，是不是？好，嗯，当天的比赛呢，就是在我脑海中，其实这个夏天是在我脑海中浮现了非常非常多次，然后呢，也在我梦里面，嗯，也失败了很多次，但是每一次醒来，我都庆幸，我说还好这是一个梦，就是还有机会去努力，就是说，就是把握好当下训练的那个时机，然后做好自己可以该做的。就是每一件事情，然后就调整好每一个细节，让自己站在赛场上不留遗憾。因为我在梦里面已经遗憾过好几个晚上，所以到赛场的时候，我告诉自己，我说这是一趟决赛，你已经没有试错的机会了。反正就这一，你在梦里面已经错了那么多次，而且你也在生活中去改变了，去努力了。所以呢，我觉得。可能是时候了，因为水平也到了，只是在比赛的时候，我觉得相比的应该就是一种运气，嗯，谁的运气好一些，我感觉这个幸运的天平就会往哪边倾斜一点。其实你说实力到，但是可能很多人不了解我。知道这么一个。对，跟刚好像，就是昊天。啊，现在可以了。好像什么设备温度过高，我看一下，我好像我手机的温度有点高。因为我们两个人都完成了教练的这个嘱托。嗯。哎呀，说到教练，真的，嗯，可以不哭，咱不说这个事情了。下一个的约定，所以说我觉得这个时候不应该哭，应该要开心。对，因为他在天上护佑着我们哈。因为我一直觉得他一直都在我们这边。薇薇，你的信号好了啊，雨薇，信号好了。好像好了一些，会不会？好。哦，可以那个切换 WiFi 或者 4G， 如果要是信号不好的话，可以稍微互相切换一下。对，刚切换，切着切着它就掉了。其实那天你的100米栏真是很有戏剧性。对，就是当时出现了一些大家都知道的情况，那对你影响大吗？当时你觉得？我觉得对我影响，影响多少会有一些，但是还好，心态上没有特别大的起伏。因为我知道我想要的是什么，所以，然后呢，竞技场上就是这样，他没有到你冲刺的那一刻，什么事情都有可能发生，所以你就要做好万全的准备。最主要的就是要有一颗不到终点不退，就是不松懈的心。对，但是那天我看那个出了那个事情以后，你坐在那边还把鞋给脱了。嗯。当时那个时候是觉得好像。要放松一下吗？还是怎么样？当时不是，因为我看到他们过去那边争议申诉的时候，所以我就一直在不停的在把自己的身体保持那个热度。但是跑了三趟四趟之后，发现脚有点麻了，我就看又脱鞋子之前看了一下那边，好像还没有要结束的意思，我就赶紧先把鞋子打开，就是让脚松一松，因为它已经麻了当时。我记得在我那个在我写的文章下面，那个眼镜飞人胡凯留了个言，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看到，他说林雨薇在这样的突发情况下做出了一个非常职业的运动员做出的这样的一种调整的方式，就说这个运动员非常有经验。那你怎么看待你这个调整？哦，那可能是因为今年亚锦赛因为腰伤的退赛，所以没有参加，然后又在观众台上就是也正好看到了就类似的这一幕，所以也是因祸得福吧。
因为没有参加亚锦赛，所以吸取了这一次的教训。嗯，所以还是其实现在虽然你很年轻，但是已经逐渐的是一个经验非常有丰富的一个老将了。对，虽然说我可能参加国际上的赛事不多，但是呢，我觉得我在大赛上的经验就是那种怎么说呢？嗯，就大赛上的调整能力，我觉得还是不错的。嗯，那这次拿到冠军，其实我们看到已经非常火爆了，火爆全马。有吗？对啊，那我刷的时候经常刷到。对啊对啊，我从你们接力比完以后，我每天刷的都是接力，都是男子接力女子接力，特别好。因为跨栏也是非常受大家关注的一个项目，那你有没有想到过说有一天自己会成为大家关注非常热度会非常高的一个人？我有想过，但是我觉得这个其实应该就这一天可能距离我特别的远，因为我不是很喜欢发那些社交媒体。嗯，有时候可能就是因为必须要发那个有要求，所以我才会发一下。但一般的话，因为怎么说呢，我比较玻璃心，我见不得就是人家说我批评我，所以我就干脆就不发了，然后也没有人会哎那个说我。你不发，我们也特别希望说有更多的人能关注到雨薇啊、曼琪啊、大姐的快手号。嗯，所以就是你在没有发这些的情况下，然后都能被吸引来的粉丝，应该都是一些真爱粉吧？对，大家非常支持你，就是从心理上非常认同，就像我们认同大姐一样。嗯，谢谢。哈哈哈哈哈！谢谢大姐吧，因为你们俩不在一个省份，但是你肯定受他影响很深，对不对？嗯，说雨薇。我刚刚没听清，不好意思。虽然你跟大姐不是一个省份的选手，哦，但是我相信你受大姐的影响很深，对吗？是的，因为在大姐拿第一届亚运会冠军的时候，我还没有进入到专业队。当时呢，那时候我在备战省运会，我们也是全体人员都在观看那场比赛，然后第二天真的是热议满满，都觉得大姐哇跑的姿势又非常的漂亮，而且到终点的最后一个，其实到后程的时候三个人是持平的，那段是非常非常不好跑的，但是大姐坚持到了最后压线，我觉得非常的开心，然后就是完全没有想过两届以后就要能跟大姐站在同一个赛场上一起比赛，我的天哪！今年100米在一起比过，包括去年接力队都在一起比过。对，就是不太敢想象，因为当时在赛场上看到大姐是非常的英姿飒爽，可能会觉得就是高水平运动员，我们看那些水平高的，然后都会进，就是带着那种仰慕的心态去嘛，然后也不太敢搭话。但是去年认识大姐了以后，发现大姐怎么这么和蔼可亲啊！然后跟她一起参加世锦赛之后，在世锦赛上看到那些优秀的运动员，天哪，每一个人都是完全没有一点架子，而且她怎么说呢，就是非常的给人非常的真实，很舒服的感觉。嗯嗯。大姐跟我师姐都是这样。谢谢雨薇的暂停。没有没有，实话实说。那你怎么看大姐？因为其实你跟大姐是同样的项目，在很多人看来，比如说同一个项目的人可能互相是冤家，但是我没有在你们身上看到任何一点这个感觉哈。我们从一开始认识的时候，就是我一直以偶像的方式去接近的，好吗？就跟雨薇是一样，就是那下大姐来我们福州集训的时候，我还没进过国家队，然后那会儿我就想要去找大姐要签名，大姐好像是我第一个去找要签名的运动员，就是那下找要签名，然后我那时候只认识小静那时候已经进入国家队了，然后我就拖了小静，我说你能不能带我去找大姐签个名字，然后小静说走啊，去签啊，然后我说我有点害怕，然后我觉得大姐就是在跑道上就是看起来还蛮有气势的，我觉得好很凶，但是看她
叫起来，我觉得他特别的亲切，然后我就很喜欢，然后我就很喜欢大姐，然后我就去找他要，然后我站在门口给他敲门，然后我叫小静说，我说你帮我去签一下吧，我不敢进去。然后大姐就在门口说，进来呀，你进来呀。我就进去了，然后我就签到了这个名，然后我就觉得哇，那一瞬间觉得大姐果然是我想象中的那么亲切，并没有那么凶。然后第二年我就进去跟他们一起在这个接力队了，然后我就觉得特别的荣幸能认识这么优秀的人，然后一直跟着他学习，一直朝着他的步伐前进。是你们后来一起比的第一场国际大赛，就是里约奥运会吧？是不是？那时候琪琪还不到20岁。对对对，16年里约奥运会。啊，因为亚运会没有比成青赛。是青赛，是不是？16年好像当时还没，曼琪还没进来，应该是17年吧？不，16年。16年就进了，有慢，在慢起。16年的奥运会都是慢起跑的。哦，对，对，嗯，对。你来的时候是15年。哦，因为那时候还有那个慧君，还有微微，孔令薇，对。然后曼琪，我记得当时从青年选手，就120的选手里还特别厉害，但是没办法，当时为了奥运会就没有参加那个青年比赛。对，可能是这样。那大姐呢？大姐，你当时就是开始跟曼琪在一起组合的时候，你有没有想到说有一天她能够成为这么优秀的一个运动员？因为我当时第一次也是曼琪找我签名那一次，我印象也很深刻，就是他到我房间门口的时候就冒了个头在那里，然后就小青说你进来呀，进来，大姐很好说话的，然后他说我不敢，他就冒了个头，我说没事你进来吧，后面他就很害羞的进来了，然后当时就感觉就是刘导在带他们的时候，他们的那个训练的氛围就特别好，然后互相鼓劲加油啊，然后就是一帮人就很多，然后当时就是跟雨薇也不是很熟，但是我记得他在那个外场的时候，他跑过来找我签名有一次，然后就对他们印象就很深刻，然后加上刘导的训练，就是他们很有潜力嘛，就是他们训练起来的气势还有那种技术要求啊，做出来的技术就是觉得以后肯定是一个很厉害的角色。嗯，所以其实我觉得挺开心的，就是小静曼琪他们两个同龄嘛，然后现在成绩长得非常快，然后他们就是互相竞争，互相促进一个作用，也同时带动了我，因为有他们的互相拼搏，然后他们成绩好了，然后我自己也就是也在默默的就是尽量跟紧他们的步伐，就形成一个互相学习、互相促进的作用吧。那你看，你是2014年亚运会拿到冠军，然后2017年全运会拿到冠军，现在何曼琪可以说他把这个冠军给抢走了。那不是抢，这是实至名归。那其实我很开心，也真的很开心，曼琪能拿这个冠军，真的，也至少就是怎么说，在我们中国嘛，我们把这个亚洲地位给捍卫。因为在亚运会之前，我知道我就是。能拿冠军的可能性很低，就是我有可能能前三，但是冠军是很难的，但是曼琪他去把这个任务给完成了，所以我是很开心的，所以同时就是非常祝贺他真的很非常非常不容易，因为这一年我们看着他经历的那些就是很心疼他。嗯，我们想说现在说点轻松一点啊，这个现在曼琪已经把这个哪吒头给换了，这个哪吒头可以说是你们的一个特色，这是什么时候开始做的这个哪吒头？2021年的奥运会，然后那一年的时候是奥运会之前的一场那个锦标赛，好像还是选拔赛我忘了，然后就想要扎那个头，其实是想要去缓和一下我跑200米的那个紧张，然后我就扎头，因为我头发也比较短，所以说好像只能扎那样的头发，然后不容易掉，然后扎了之后大家看到这个头发就会觉得好像很可爱，
然后觉得那就继续延续下去，然后到东京奥运会的时候，然后我也扎了这个头发，然后在自己个人100米上，然后也突破了好成绩吧，然后进入半决赛，然后我就大家就提议说，我们等到那个接力的时候，我们四个人扎一样的头发，然后就是闹东京，然后就有一个比较好的寓意，然后有一个好的运气吧，然后就很开心我们扎了这个头发，然后我们跑进了决赛，所以我们明年巴黎也要这么扎哦。明年巴黎我也要，我申请一下，帮我扎。你们是互相扎的吗？我也想试一下脚踩风火轮的感觉。是谁给你们扎的？是大姐给我们扎的。哦，那大姐的呢？也是大姐自己扎的吗？对，我自己扎，因为我看不见我的那个发际线什么的，如果是一高一低，所以他们以为我只扎了一个，因为有点偏，我的就不是特别好，那两个啾啾。我还以为小静也帮你扎了呢。没有，因为我们当时奥运会的时候进了决赛的时候，我们就心情就特别的放松，然后很开心。然后那天其实我们没睡午觉，然后我跟小静住一屋，然后睡着睡着，小静就说：“那睡不着，那我们就起来弄头发吧。”因为每次比赛我都是跟小静住一起，然后他又老喜欢叫我给他弄头发，然后那天睡不着，他就给我弄。然后曼琪跟桂芬住一屋。然后琪琪跟雨薇住玉婷住一屋，然后我们住一个套间，然后他们看当时是应该是李贺跟李玉婷住一屋，然后他们看到我们在弄头发，然后都起来，然后都在那里说我也要弄，然后就大家一起都在弄那个哪吒头，嗯，然后就是曼琪跟我们化的妆，所以在今天这里是我负责头发，然后曼琪负责化妆。好像曼琪在这个美妆方面特别有天赋哈。就是因为我平常就是还比较爱美，然后喜欢穿好看的衣服出门逛街啊，这是我的爱好，所以说我那下化妆然后拍照了。哎呀，那就是喜欢给大家都化妆然后拍照，而且嗯，我以前也是，就是去国外的时候就会去买化妆品，然后开始无聊没事干，然后就自己闲下来的时候就自己化妆，然后拍照，就是娱乐的一个消遣的方式吧。而且特别喜欢跳舞。嗯，就还会比较喜欢唱歌跳舞，就是嗯。你刚才说头发。雨薇，你这个喜欢戴发套，你要弄那个哪吒头又不合适了。合适啊，我可以，我相信这个大姐可以帮我解决这个问题的。对，又戴头套。没问题，交给我。OK。那天我们那天决赛，你看琪琪的发型就是我弄的，哦，多好看啊，是不是？对，是眼前一亮，真的眼前一亮哈。嗯。虽然我前面的头发少一点，但我后面头发挺多。完全不影响，完全不影响。哎，小静的那天那也是我给她弄的。哦。本来我们去化妆的时候，那个化妆小姐姐要给小静弄，小静也说，那个小静说，大姐你帮我别弄吧。后面又是我来弄的。啊，那你更有天赋。主要大姐会根据每个人设计不一样的头发，就适合她自己。比较费时间，因为有时候我就是不像曼琪就比较爱逛街嘛，我就是喜欢宅在。房间里，然后有时候无聊了，那就捯饬一下头发吧，因为我头发特别少，然后就只能用头发来掩饰一下，然后就喜欢看这些东西。好，我就刚才说到那个发套，这次雨薇戴了一个天蓝色的发套，嗯，这什么寓意吗？每次不一样的寓意吗？有什么？因为这也是继全运会之后也是一场比较大的比赛嘛，全运会那一趟我也是戴了一个天蓝色的，但是它下架了，没有了，所以我找了一个接近的，我就想着希望也能够再延续全运会的好运吧，就是再借助一下那个运气。对，没有，果不其然延续下来了。对，其实你说那次我们都在说，如果能稍微有点顺风，可能也许就能触摸一下全国纪录了。这个东西嘛，
怎么说呢，命里有时终须有，命里无时莫强求。我相信任何结果它都是已经注定好了的，我们只管努力，剩下的交给天意，就是该是你的它总有一天会到来。嗯，好像就一直能感觉到你对于这个胜败啊，对于这种成功的一个非常理性的姿态啊，感觉。嗯，对，因为怎么说呢，就是其实努力的人不止你一个，不止我一个，大家都非常的努力，但是呢他冠军只有一个，这在赛场上的时候水平相当的情况下比的就是运气，然后我觉得其实我的运气已经够好了，而且我也拿到过全运会的冠军，我觉得我已经就是没有，就是在13亿人面前我都能拿下这一枚金牌，所以接下来我感觉任何的比赛的名次都是对我的恩赐了，我就抱着这样的心态去，就让自己轻松一点，然后好像结果还会更好。好，你说现在其实全运会也拿到了，亚运会也拿到了，下一个目标会是什么？奥运会全力以赴。接下来会是一个怎么样的训练安排？你们三个人都说一说吧，从雨薇开始吧。接下来嘛，我感觉这个冬训又要开始350不跑不掉了，要开始了。加油！我的腿有点的发抖，讲出这个350米。这是你们训练的特色。对，这是冬训前期就是必不可少的，因为想要在一年当中体能储备的充分，你必须要在冬训的时候打下这个坚定的基础，就是把用我们师傅的话讲，就是把身体的大环境给练起来，身体的能力有了，然后你才有这些能力能够去改技术，一趟不行两趟不行，可以改10趟20趟，才有这个能力去，才有这个身体让你去造。对，好了，我也听说这个，因为今年李导哈算是师兄，这个成绩很不错，所以说你们就会在国内训练了。对，嗯，是的。对，嗯，琪琪有什么样的规划吗？我啊，训练上是今年可能就是训练比较晚，可能是等到4月5月的时候才刚开始真正的开始上强度什么的，嗯，然后但是可能到亚运会这场赛我的状态才刚调回来，就是到一个比较好的状态，就是我可能觉得再练下去可能也会有更好的突破，但是如果想要把明年的那个周期给因为明年周期其实6、7月份是巴黎奥运会，那如果我今年练得太早的话，我怕我的状态就是可能到中途的时候可能就基本上有些反应，反正自己在休息半小时之前，然后半小时之后然后再准备一下，然后还要比一个学青会，对，学青会比完之后就开始进入冬训，然后开始350。开始吐了，然后准备就是我也觉得就是今年在最后末尾巴然后跑到了这个好成绩，就是可能就是对于冬训会比较好着陆，然后我觉得就是尽快达标吧。还差0.1。对，就是因为我觉得今年我现在这个状态能还就是今年没有怎么练的。机器那边砍住了。今年到这个赛季走，没了吗？可以了。成绩就是说，对于10秒0对我来讲，应该还是可以达到的。嗯，还是有这个信心说可以快达到。对。好，那大姐呢？大姐现在。作为一个资深的飞人，可能是不是训练上跟以前会有一些不一样了？对，我可能就是先休息一下吧，先稍微休养一下。因为这几年就伤病慢慢的就多了一些，然后现在恢复啊康复这些手段就会更多，也会
花更多的时间在治疗上，因为今年就是一边训练一边治疗。其实赛前我的膝盖和那个错骨不是特别好，所以一上强度它就刺激的就比较大，所以就治疗的时间就会加长。所以今年就比完全运会，我就教练说让我休息一个月，然后等曼奇比完学青会，我的冬训才开始，所以今年冬训也会是在那个广西，所以等，因为我们明年四月份有一个巴哈马世界接力赛，然后我们到时候会集中，然后争取接力先拿到奥运会入场券，然后因为巴黎的那个100米标有点高，因为我在我印象中我第。就参加12年奥运会的时候，那个标才11秒36、38，那因为那时有 A 标和 B 标，就是说你打 A 标的话，这个国家可以派两个人；如果 B 标的话，就只能打一个，只能派一个。因为当时我就比较幸运的就打了那个 A 标，然后就去了。然后到16年奥运会的时候，就是那个就是11秒32的标。也比较简单，然后后来的世锦赛11秒15、17就比较容易能打，就是对于我们来说。但是现在今年的标，世锦赛的标11秒08，然后奥运会的标11秒06，太可怕了。就是虽然说07，奥运会的标是07，然后今年标是08，所以对于我们来说现在真的是太难了。然后虽然我们就是整体是那个个人单项成绩也在提升，我们也跑到过这样的成绩，但是对于目前来说我还是更主要是接力吧，单项我也会去努力，然后前提是在我的身体允许的情况下，因为现在就是小伤病还是挺多的，现在虽然大伤没有什么，但是小伤病就是，但是运动员最忌讳的就是伤病嘛，所以我也会在保护好自己身体的情况下去努力参加亚运会这奥运会努力。我一定会再跟着雨薇、曼奇还有我们其他接力的姐妹一起就去努力。那个在奥运会上争取就是超越东京吧。你说说到这个训练，你说你们都是非常有颜值的美丽的姑娘，然后你们会害怕长肌肉什么之类的吗？我想要多长肌肉，我想长肌肉，我的肌肉长不起来。我也是，每次他们看我比赛说我肚子上一堆的肉，但是我的肌肉就是那个类型，我没办法，因为我很拼命，我已经很拼命在练腹肌了，但是我的肌肉类型就是你不跑的时候它就是软的，就 一团的，但是我跑的时候它就稍微显出来了，所以每次跑完下来我就腹肌出来了，没跑的时候就一坨的，所以每次大家都说我都肥了，我发福什么的，其实那是我的肌肉类型就是那样。那这个奇迹怎么那么肌肉那么好？这叫捞了捞死，焊了焊死。没有，其实前两年就是在2017、2019年，我们大家可能明显都能看到，其实我的肌肉是在这几年才出来的。其实以前我还蛮瘦，其实也没什么肌肉，然后也不是力量跟爆发型的选手。其实以前我还蛮害怕长肌肉的，说实话，就是以前为了美就觉得长肌肉会有一点让我觉得自己不太能接受，但是真正到一定的水平的时候，你自己的眼界也会变得跟以前不一样，然后包括你的思想，然后真正到你要去出成绩的时候，你发现没有这些肌肉，没有爆发力，你是进步不了的。所以说我就是一直去增肌，然后让自己身体变得更强壮，所以才有更好的突破。然后所以到现在，如果我都会问别人我壮了没有，然后人家说壮了我才能安心。如果我肌肉掉下去就是变瘦了，我就会说完了，我要明天要开始练了，我说我不能让自己肌肉变小。然后包括自己就是审美也跟以前不一样，就会以前就会觉得瘦很美，但是现在觉得说有肌肉也是一种健康的美。我觉得就是每个人都要接受自己的不一样，只要自信就好了。对，我就今天刷到，我说亚运会官方的组委会今天发了一个袁琪琪的这个视频，就他那个肌肉非常的健硕。那从你们的角度来讲，会觉得好看吗？还是说能接受还是怎么样？
我们觉得这就是这个对作为短跑运动员，肌肉对他来说就是一种勋章，他没有这个肌肉他就达不了这个成绩。我觉得对他对于他来说，这个肌肉就是他的荣誉，他的特点，他的象征。对，我们觉得，而且我们辛苦训练的成果，对，就并不要用面貌去评判一个人。我觉得就是琪琪都没有说定义自己是怎么样，我觉得他是美的，而且我觉得他的性格的人品，我觉得是够美的，我觉得他就是美的，非常美，而且人很 nice 的一个人啊。对，而且他奇迹训练也是很轻的，所以就是因为每个人的肌肉类型他是没办法选择的，这种天生的嘛，所以像我想长肌肉他也长不了这种东西，所以其实我很羡慕曼奇和奇迹他们那些肌肉。像我的大腿那肌肉怎么长都长不成他们那样，我就很想要啊，但是我的手臂这一练就有，真的就是唯一这里的肌肉特别容易长，其他地方的肌肉真是特别难，还有小腿就很容易长，就是两个地方，其他的我怎么练都练不了，所以这种东西有时候我还反而还很羡慕他们的肌肉。 我也是羡慕我的小腿，是不是？我分给你们两个，非常羡慕。主要是有、你没有那样的肌肉力量，你根本跑不快，真的。如果你都是那种很瘦的，像你看欧美那些运动员，他们其实他们的大腿跟臀肌是非常发达的，然后躯干也是非常的健硕，所以这些东西我觉得就是天生的。其实你这个运动体育嘛，它就是健康，就是需要肌肉，所以这才是运动的美。但是你看有人说这是雨薇太瘦了哈，对，雨薇是有点瘦，但是我也非常努力的吃，就是我训练的竞技，就是竞技的那个表现提高的时候，我的皮脂就会往下掉，不管我吃再多它都会保持那样，也长不了多大的体重，而且好像是体重越小我的状态就越好，因为我曾经试过就是把体重给吃起来，然后好像有点一去不复返了，就是怎么说呢，冬训的时候可以多积累一点肌肉量，然后等到夏天的时候就顺其自然，你该补充的营养都补充进去，只要你的状态是好的，竞技状态是 OK 的，我觉得其实肌肉跟量多量少是没有太大的关系。因为之前我也经常跟外教沟通，我一直觉得我太瘦了，但是他说不，你如果你是练短跑的话可能你会瘦一些，但是你练跨栏这个完全 OK， 就像阿姆桑世界纪录保持者，他说阿姆桑非常瘦，然后一直给我看他的照片，他说阿姆桑 too skinny 然后我就好吧，我就相信他，然后就按照他给我的计划就按部就班的，然后跟我们的李导一起配合，因为主要是就是执行计划执行教练还是我们的李导，他对我的强度的把控还是非常好的，所以才成就了就是亚运会的那个状态。还有你的那个老对手亚拉吉，你看他比你还瘦，对，他真的太瘦了，你看你有没有看到他给你那个留言，哪一条呀，他跟你说，他说他评价你是最好的对手也是最好的运动员，你有没有看到？哦，你还没看到，我已经看到了啊。是吗？我一会儿看一下。你发了一个跟他的就是我拍的那张照片嘛，你们俩一起那个照片。你发了以后，他在你下面留言，他说你是最好的运动员，也是最好的对手。哇塞，我觉得亚拉吉他是一个非常的，因为他是印度国宝级的运动员嘛，怎么说他的身份在印度也是非常的尊贵，但是我觉得他的为人非常的谦卑，而且在竞技体育上面他就是非常单纯的，我感觉印度为什么之所以这么就是这两年来水平能够突飞猛进，也是因为他们就是不忘初心，就练体育非常的纯粹，所以才会使他们的在各个项目上都开枝散叶。所以我觉得特别的好，亚拉吉这个人。对，包括他这次他放掉200米了，他如果不放，其实200米也很有机会去争一块奖牌，应该是。对。好，我们还有10分钟，说说祝福。
说说祝福吧，因为其实我觉得这次你们几个人的表现让我们对中国这个短跑跨栏看到了新的希望。那么未来我们有没有希望说站上更高的领奖台？大姐，我觉得问题不大。因为我从我参加那个全国比赛以来，我每次采访我都说我们一定，我就是一定能站在世界奥运会的决赛赛道上，并且能拿到好成绩，所以我们一直朝这个目标去努力，最终我们实现了这个目标，所以我们只要现在一直在告诉自己我们一定可以，一定可以，所以我们一定会可以的。希望在巴黎，也许巴黎会是一个非常，巴黎也是你的福地，我觉得，嗯。我们努力，对，到时候梦回巴黎，因为之前，14年、15年在巴黎练了几次，几个月，好像去了好几次，就当时都没去看那个，就夜游了一次塞纳河，但是阿尔菲铁塔都没有上去，然后还有那个巴黎圣母院，哎呀，太可惜了，都没有进去逛。当时就是天天就是训练，都没有好好的玩，所以就很期待那个巴黎奥运会。等到完了以后，我们好好去参观，带着你的荣誉的勋章。好，不管我参不参加，我都一定就全力以赴，然后如果我参加不了，我就给你们加油，我做你们的第一个啦啦队。我一定努力，但是我一定会努力去争取这个巴黎奥运会，肯定可以的，大姐。琪琪，你有没有听到最后接力为你们放的歌？我听到了，勋章，谢谢窦老师，谢谢窦老师。没有那个让曼经过曼吉，我直接问的小丽。我说你们想听什么歌，大姐推荐了勋章，我觉得很配啊，对，我觉得我们值得，觉得太开心了的。琪琪呢，其实你现在是最年富力强的时候啊，97年出生，然后也逐渐迎来自己的黄金时期啊，对于未来你怎么样一个规划？其实我觉得他们都说我现在是女子什么，但是我觉得对我们来说大姐还是地位才是最高的，就是因为我们还没有人能突破他的保持的就是记录，就是10秒99。我觉得等到真的我去突破这个11秒，才有说这个资格说传承接承了就是韦永丽的班，所以说我会向这个目标去努力吧，然后去真正的意义上的追上大姐。我觉得你可以的，你快了。明年快了，明年看你的，好，我相信你，我相信你。室内把那个亚洲纪录给破了，60米啊！什么时候？明年先把室内的60米亚洲纪录给破啊！室内就明年南京世界室内赛呀！南京后年是南京，明年是25年吗？对，他推迟到25年了。对，明年格拉斯哥，但是明年如果有机会的话，先把那个，因为你知道吗？你在钻石联赛厦门站的时候，你前60米用多少秒你知道吗？7秒10。啊，对呀、啊，那就是还是真很有机会，还能更快，还能更快。当时那一枪你只是跑了11秒33，你前60就用了7秒10了。那你想，你现在都跑了11秒17了，你在这次亚运会上，这次没有分段时间，如果有的话，我们可以看看你到底能跑多快。我觉得明年先把这个亚洲纪录拿下，然后争取在100米打开11秒。好，今年冬训我会再放手一搏，然后让自己吃苦耐劳的精神更加发扬光大，然后为了就是你说的那个室内记录我去突破一下，争取先把这个亚洲纪录有了打破，估计这鼻子就有了，哈哈，放在太大了，会努力的。然后先从你们来说说吧，因为其实你今年就险些打破60米栏的全国纪录哈，其实在室内的时候。808跟802其实还是有一定差距的，但是其实808的这个栏间跑的真的不是特别的好，因为都是0506都出来了，就是怎么说呢，从来没有跑过这么慢的，但是在808的栏间中出现了，我觉得其实提高的地方还是挺多的，还是如果没有伤病的情况下，我觉得机会还是很大的。
因为今年也改变了一些技术，也找到了一些跨栏的诀窍，所以我觉得这个冬天跟着师姐多哭一哭应该问题不大。我以前都跟着雨薇哭一哭，她能力比我还好，我的天。永远对，我觉得雨薇的能力是很强的，就是去年嘛，我们先在总局，然后在北体，然后再去那个亚特兰大，我们一直在训练。我觉得雨薇她这个训练非常的刻苦，对自己也很苛刻，这太自律了，然后就是教练给的要求他真的非常努力去做，所以他在训练上的对自己的要求啊，然后他本身自己的能力又很强，又加上自己又非常刻苦自律，所以我觉得他能达到更高的成就更好。嗯，我觉得你如果包括这次你看他预赛12秒79是顺风两米每秒，如果决赛也有两米每秒的顺风，他就很有可能12秒6几了，是不是？嗯，我觉得记录在向你们两位招手哈，咱不是说非得要赶那个顺风，你真正的绝对实力咱是有希望能达到的，对不对？嗯，他刚才说以为说那个105就是蓝肩用了1秒05哈，嗯，很慢，因为之前就是他们世界钻石联赛的时候，对不对？对，世界钻石联赛的时候您应该有看到，就是那些高水平的蓝肩，像阿姆三、Jasmine 他们的蓝，还有妮亚095、094、093，我还用了105、106，所以每个拦截都比他们慢了0.1，就至少0.1，不是特别的好，所以提升的空间还挺大的。嗯，对，所以这个是很可喜的一件事，就是你能找到你问题的所在。嗯，对，嗯，因为其实我的技术还是需要巩固，然后跟再加一步，就是再一步的提高。然后呢，身体上其实怎么说呢，我除了髋以外的力量其他都是特别小的，还是有待加强。好的，差不多时间哈，今天聊了一个小时了啊，真快，太快了，感觉好像都没有这么久一样。对，没聊够。我们也不忍心耽误大家太多休息的时间，尤其是你像小丽、雨薇现在在家里，然后曼琪也在自己的宿舍里。嗯，争取我们在你们正好今年都不出国训练，所以我们可以去你们那里看一看，到时候去探班一下。欢迎到广西。欢迎。我在南宁等你们。好，等回南宁，然后我们再一起开车回老家，回陆寨。好的。对。好呀，给你们安排。必须的。然后完了，这次也没去成雨薇的老家。我说今天弄马拉松，真是不好意思，本来应该去你家吃。没有。来，我们就回家可以随时回，但是马拉松它不是天天有，而且还是亚运会的马拉松，下一次就要等到4年后了。是，哎，你家具体到福州开车要多久？1小时45分钟。我看你在美国飙的那个车速，可能一个半小时就到。好的，曼琪是我们厦门市的运动员啊，虽然你不是厦门人啊。对，但是可能到时候也会需要回去一趟，然后我们就可以就在厦门见面了。到时候约一下吧，我们看看在某一个角落相遇吧。这次很不好意思，我在上面解说。弄完比赛我也没法第一时间下来跟你们拥抱啊。对，你在上面已经给我们太多的感动了，就是你的心我们都感受到了，听到声音了。上次听到你的声音特别的安心。对，那天100米结束之后你还我半决赛就预赛的时候你还叫我来着，真是，我当时现场就已经很热闹，就是很观众已经很热情，然后你还用广播喊我们，真是非常感动，就是不管是你在采访还是做现场解说，对我们真的运动员，就是因为你对我们很了解，然后你知道哪个点，然后对我们真的很感动，就是那个氛围啊带的特别好，就是知道我们需要什么，特别棒。希望有一天能在我的解说之下，你们都创造记录，创造 PB。有朝一日啊，好不好？我们努力啊，好，加油！10点了，我们要不然下播吧，今天好不好啊？好的，早点休息，那就辛苦了。好，休息，节日快乐，节日快乐，拜拜。雨薇你也来一个，啊！哎，他看比心就有心哎。对，雨薇你心呢？哎，神奇哦！
我的妈耶！好，你们赶紧休息吧，赶紧休息吧。好嘞，拜拜，拜拜，晚安，拜拜，拜拜，拜拜，再见，假期愉快，假期愉快，假期愉快，好好休息，好好休息，十一月份见，大姐。好，我在南宁等你们。好的 ，OK， 拜拜，快来，快来，拜拜，拜拜，快来，拜拜。哎，窦老师已经退出去了，就我们三个了。我也退出去了，再见哦，拜拜拜拜拜拜，嗯，拜拜，好。